边，左手边。对，不要挡到对方，不要挡到自己哈。好的，左手边有3排都看到了，慢慢的就来看正前方，正前方第1排摇滚区，好，第2排包厢区，还有最上面那个是独立包厢区啊，天台区，非常好。好，再来右手边的媒体朋友，右手边的媒体朋友。好，中间上面穿黄衣服的有拍到了，正前方第1排，第一排，哎，啊左边再补一下画面好吗？好的，那么恭喜绿明，也恭喜风叔，恭喜他们。来，我们将奖项先拿回。哇，刚才特别讲说啊，要回去跪算盘，还好有讲到，谢谢老婆。哎，我必须要讲说，在这个辛苦的工作之下，身边的人其实是非常重要的。对，那这边刚刚才讲一句说老婆我爱你，还有没有什么话要继续跟老婆说的？我就辛苦他，因为其实，在做天黑请闭眼的时候，是一段很毁灭的日子。毁灭的日子，因为有播出的压力，所以你需要在时间内完成。你也同感吗？因为每天都加班到11、12点。是不是？可是为什么就是明明就累得半死，但我们就会对着这个工作，我们就是非常非常的热血，还是想要把它做好？原因的力量从哪里来的？因为爱。说的我头皮发麻呀！哎呀，那你呢？对，因为对天黑的爱。对天黑的爱，对不对？就是希望这个作品它可以没有一点的瑕疵，用爱的力量把它打造起来，对不对？就希望有更不一样的电视剧可以在台湾出现。是的，音乐或声音上。是的，今天晚上想要做点什么吗？因为既然领到奖了，你们可以休息一下。最想做的事情是什么？喝醉了。你们2个讲的太一致了吧？希望你们今天晚上这个可以不要讲喝醉了，再讲微醺啦，好，然后可以享受你们得奖的喜悦跟快乐，好吗？再次恭喜你们来。